想在你伤心的时候有我安慰你，好想在你孤单的最近这段时间鼻炎非常的严重啊，我已经好多天没得睡了，一个晚上都在听他打呼噜。这娃的话他也痛苦啊，这鼻炎头痛头晕。星期五就要考试了，我都没有心情给他复习，吃又吃不了，这鼻子已经完全闻不到味道了。好起来！从现在开始，我一定要做个狠心的妈妈，每天都让他动起来才行。好起来！我看这个身体，就几天不舒服，这个脸就瘦了一圈。希望你被这个世界爱着，希望你笑了是真的快乐，希望你遇见过山的浑浊，夜里依然有海的清澈。希望你被这个世界爱着，希望你哭了也是幸福的，希望你爱过也如风雨曲折，心里依然载满梦的炽热。别怕，就算惨遭失败也是一种经历。别怕，就算分别以后也有机会相遇。别怕，就算乌云还一直盘旋在头顶，也总有一天要放弃。最近也不知道是什么天气，天天就是下雨，然后下的还是这种小雨，没完没了。我刚刚看了一下那个天气预报，据说还要下好几天，太头疼了。我已经好几天没能正常的去更新视频了。最近这几天就是被这个小的鼻炎整的不要不要的哦，然后还跟海哥吵了一架。怎么说呢？这个娃，这个鼻炎。每一年的冬天，不是说今年了，就是每一年的冬天，它都是这样子的。但是这几天的话，它就是特别的严重，鼻涕太多了，冲不完，根本就冲不完。就晚上睡觉之前，你给它冲一下鼻涕，它就能睡好一点点。但是到了2、3点钟之后，那个鼻涕又多了，又开始打呼噜，然后翻来覆去睡不好。这东西，这鼻炎是真的不好。影响睡眠，听说还会影响记忆力，不知道是真是假。反正现在这个小的学习也是真的不怎么行哦。海哥的意思是说让我带去医院看，但是我没有带，不是我不想带，也不是我舍不得这个钱。就这个鼻炎，之前我一年去医院的次数真的是非常多。就这个小县城的这比较大一点的医院，我全部都去过了。他们所有的流程要开的药我都一清二楚，基本上从来没有变过，一次都没有变过，一样的流程，一样的药，现在家里面都还有很多开的那些药，要么就是效果没啥效果，然后的话那个味道也不行，而且他要吃好久的，要吃1个月或者几个月的那种药，所以说我不想。然后坚持就是每天给他早晚冲那个鼻涕，还有按摩，还有艾灸，这些的话我都是网上学的。别的毛病你说感冒发烧去医院看一下那是可以的，但是这个东西我是一点信心都没点。包括使用一些什么偏方的，前2年吧，又说哪个鼻炎管谁看得好，然后我就花了3000块钱，就搞了2次，因为太痛苦了。他老是把那个棉花擦那些药伸到很里面去，那小孩子每次都嗷嗷的哭呀。他去到那里都是害怕，然后也没什么效果，还不能退3000块呀。当时是真的有钱，真的舍得。现在发现就是那些所谓的什么包好
多少钱多少钱，包好不复发的那种，我基本上都不信，知道不？它这种东西的话，它是连锁反应的，它鼻涕是内流的。说实在话，我宁愿它外流。外流的话，虽然说有点邋遢，有点难看，但至少不会一直往里面流。往里面流的话，它是连锁反应的，长时间流，晚上又呼吸不了的话，它喉咙的话就会痒发炎，然后就会接着咳嗽，一咳嗽咳多了之后，它又发烧，鼻炎会引起咳嗽，咳完嗽之后又会引起发烧，所以说它这种东西就是没完没了。我跟你说，要是家里面没有鼻炎的小孩子的话，你根本就体会不到这个痛苦。你每天看着他，你也当妈的也是很痛苦的。像他每天晚上老是张着嘴巴睡觉，呼吸又呼吸不得，我每一次一看到的话，我就会内心很崩溃。我不知道要怎么样才能帮到他，我巴不得代替他，知道吧？去医院看的话，一般的话就是吸一下鼻涕，然后就开一堆堆的药，又是喷又是什么的。但凡你要不喷的话，又没有效果。所以说我宁愿锻炼它，然后的话，就是冲洗一下鼻涕之类的，看看有没有效果了。总之。